注意看，棕熊正在大快朵颐地享用着这场盛宴，这将是他们入冬前最重要的一顿大餐了。这时候，棕熊每天都要长肉1-2公斤，他们为此拼命的进食。水中取之不尽的鲑鱼，完全可以让他们实现鲑鱼自由。当水中的食物变得足够的多时，棕熊就会变得格外挑剔，他们只吃鲑鱼最肥美的部分，其他的都会丢掉。吃完后，紧接着就找下一条。一头棕熊大约10几分钟就能吃完一条鱼。此时，他们耐心的咀嚼和品尝着鲑鱼的肉质鲜嫩多汁，并且还包含着大量蛋白质以及脂肪，这便是他们为了度过严冬急需储备的2种物质。每当秋末中旬，鲑鱼就会进入洄游产卵的季节，这时大量的鲑鱼就要返回它们的出生地而进行产卵。棕熊也正是抓住了这个时间来进行大规模的捕食。但是对于棕熊妈妈来说，时刻都要照顾自己的2个孩子，这让她的捕鱼行动很是不顺利。如果不能在冬天来临之前储存足够的能量，那么孩子们或许就会饿死在洞穴内。但上天似乎在庇护着棕熊一家，不然天降大雨，水位的生长会导致大量鲑鱼因为本能的趋势而进行洄游，这可比平时池子中的鱼多出来了15倍。这似乎给了棕熊妈妈一丝的希望。于是熊妈妈带着幼崽扑入浅滩，很快他们便收获了今天第1条鲑鱼。当然，小熊第一次尝到鲑鱼的味道，就被这迷人的香味所吸引。就这样，一条鱼很快就被啃食殆尽。小熊为了生存，便跟着熊妈妈学习捕食技巧，但这里并不是他们最终的目的地，他们要赶往鲑鱼最多的地方来进行捕食。而当棕熊一家赶到时，发现这里早已涌来了大量的同胞，纷纷都在为这场盛宴而做准备。而那么这里究竟有什么魔力，能让大批棕熊纷纷的慕名前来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棕熊的鲑鱼盛宴正式的拉开了序幕，水中源源不断的鲑鱼，一个个的都成了棕熊的脂肪。而在这个小型瀑布上，棕熊只需要张开嘴巴，肥美的鲑鱼就会自己跳进棕熊的口中。获取食物的方式竟然变得如此简单，在这里一头棕熊每天就可以吃掉40条鲑鱼。这时熊妈妈也急忙带着幼崽前来捕食，紧接着一条鲑鱼正好落到熊妈妈的嘴中，这可比在池塘里捕鱼简单多了。一口下去，鲑鱼体内饱满的鱼籽顺着腹部就滑落下来，但还没等熊妈妈自己品尝一番，就被身边的2个幼崽瓜分掉了。要知道，鲑鱼是世界上少数能够从盐水进入淡水的鱼类之一。多少年来，一批又一批的鲑鱼会通过这里湍急的水流远离大海，深入到内陆来产下自己的卵。它们为此可以游上上千公里。可以说，鲑鱼的一生都在与阻碍对抗。在鲑鱼通过这里时，它们便会来到一处深水区。这里的棕熊们国自占据地理的优势，在水中远不如鲑鱼灵活。但对于鲑鱼来说，来到淡水区后，它们将不再进食，所以当鲑鱼的生命力被耗尽时，便会沉入水底。于是有些聪明的棕熊会通过捡水底死去的鲑鱼来进行食用。但是棕熊并不喜欢潜水，因为它们不喜欢自己的耳朵被河水打湿。但这可难不到棕熊。为了吃到鲑鱼，棕熊会用后足将河里的死鱼踢上来，当然可能需要相当高的技巧，没有几年的积累可是做不到的。鲑鱼的血油对于棕熊来说是一场大自然的馈赠。看完了棕熊捕食鲑鱼的场景，你是否也想尝尝鲑鱼的美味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是什么动物竟然能学会开车，并且还拿到了驾照。什么？一只狗狗竟然只用45天便拿到了驾照？事情是这样的，在新西兰一家动物保护协会的帮助下，这只既不是边牧也不是金毛，仅只是一只流浪狗，却拿到了 C1 的驾照。没错，你没有听错，它考的居然还是 C1 的驾照，这可把网友们惊坏了。那么它是如何做到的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这只狗狗名叫布鲁斯。一开始，工作人员为了专门训练布鲁斯，为它做出了一款定制的训练车。前期工作人员会通过食物来引导布鲁斯点火、打方向盘、换刹车和油门，再让工作人员通过布鲁斯具体的操作来反馈具体的运动。经过1个月的时间，训练充足的布鲁斯便开始进行实车训练。训练的车辆当然也经过了改装，为了适应布鲁斯的身体，也专门选择了宝马迷你这种较小的车型。当布鲁斯一坐上车后，很快便适应了，毕竟也经过了大量的练习。在经过2周的实车训练后，便来到了要考试的那天。布鲁斯和他的伙伴来到一片田径场，除了不能自己系安全带外，其他的操作都是由布鲁斯自己完成的。只见他点火、挂挡、加油、转弯、停车都十分的熟练，活脱脱一副老司机的模样。布鲁斯考试的全程都进行了实况直播，这可把观众们都惊到了。直言道：“人不如狗啊！”最后，布鲁斯和他的伙伴也是顺利的完成了考试，并且成功的拿到了 C1 驾照。那么，听完了布鲁斯这般奇迹的操作，你是否对此也感到惊讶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